快把你家的空调都扔了吧，又贵又费电。我乡下的奶奶都在用这个黑科技循环冷风扇，外面48度的夏天，屋内还要穿长袖。绝大多数人还在傻傻开空调。聪明人从来不交空调费，天天被老公夸。卖空调的打死都不会告诉你的秘密。高温40度室内一样凉爽的秘密，原来是它。你知道吗？空调并不能循环制冷，关掉后室内还是一样的热。一直开电费又太贵，聪明人都在用这款涡轮空气循环扇，开机快速送风，循环送凉。关键是它太省电了，航空涡轮动力学原理，连开48小时也不怕费电。接下来我告诉你一个好消息，说出来你可能不信，今天居然只要两杯奶茶钱就能买到这款循环扇了。我们就是循环扇的生产厂家，这款循环扇可以用，整屋的温度都降下来了，在屋里都得穿长袖。关键是它真的太省电了，再也不用开空调了。循环扇具有循环室内空气的作用，让屋里每个角落时刻都是凉爽的，小孩老人都可以用，晚上睡觉开着的它真的不要太舒服，而且还不心疼电费。我们是厂家，只赚良心钱。视频中看到的是什么品质，收到的就是什么品质。喜欢的朋友点击视频下方链接即可下单。